嗨，大家好，我是阿汤。那今年呢，我们又开始恢复露营啊。去年其实我们买了蛮多露营的设备，那今年呢，我们又稍稍的哦，然后添购了一点点东西。之前有介绍过的那个烽火台之外呢，那其他就是像是天幕，再来就是这个行动冰箱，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那露营呢，很多人都觉得想说，到底要不要自己带冰箱呢？因为其实很多营区比较方便一点的，他们都会有冰箱给你使用，或者像饮水机之类的。但是呢，我们今年开始恢复露营之后呢，遇到了一个问题是，虽然那个营地呢它有附冰箱，但是好像冰箱太小，或者是人太多，提供的公用冰箱已经全满了。最后呢，我们东西是放到他们的私人冰箱去。那我觉得在拿取上呢就有点麻烦。那另外一件事情是，你自己的食材类的跟别人的东西混在一起放在同一个冰箱呢，不会知道就是别人的食材它有没有做好密封，然后让这个保鲜是好的。那你有可能这个冰箱会全部是别人的食材，然后有不同的味道混在一起，那有可能会造成不新鲜或者是有细菌的问题。所以呢，对我们来讲，我们最后还是决定就是自己买一个行动冰箱，然后露营专用。那也不是买保温箱，是因为我们觉得2天1夜可能刚刚好，但是如果你是要到3天2夜或者是提前1天夜冲的话，其实可能会有一点点的不够用，或者是保温效果可能也没那么好。这个行动冰箱呢，也是我们今年算是比较重大的决定，因为第一个是体积很大，所以车子的你要考量到车用空间到底能不能装上去这个冰箱。那我们呢评估了一下呢，大致上还可以，所以我们这次刚好加了这个冰箱之后呢，去的时候呢，真的是全车满到爆炸，就已经觉得不能再塞任何东西了，所以这是极限了。那我们来分享一下呢，我冰箱其实看了好几款之后呢，我们最后决定买的这一家是 Pro Camping， 它是领航家的，你可以说领航家的行动冰箱。那好像也是目前我不确定是不是唯一，但很少见就是有内建锂电池的行动冰箱，大部分都是你要插着车充或者是插着家用的110的电才能使用。那这个是不用，这个就算是你直接使用电池的话，那续航官方好像没有特别写是几个小时，但我自己试下来的话，我猜设定0到5度之间这个冷藏温度的话呢，大约应该是可以用10小时或到15小时之间啦，估算一下而已。因为我大概是断掉电后用了4、5个小时，它的电池只耗了1半左右，所以我想应该是10个小时的话，应该是没有太大问题的。这个领航家的行动冰箱呢，它有分成3种尺寸，分别是42、52跟62。那我们买的这个是52，主要的差别就是在高度而已。只要你车子够高的话，其实你如果想要买62跟买42是没什么差别的，就是它占用的空间是一样的。对，那它上面一样是可以再放东西的，这边是很稳固的，你可以在这上面坐上去，但是这边呢是它的压缩机的部分，这边是比较软壳，比较不建议坐，就是面板操控的这个部分。那空间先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空间呢，不是只有这一边，这个里面也是空间。它压缩机只有占用这个高度，大概是我这个手掌的高度，就是这样而已。所以这边呢，其实还有空间，所以它是算没意外的话，我觉得大概是有充足的52公升吗？不确定，下次我可能装水来试试看。但是呢，容量呢，以我们这次夜冲加上隔1晚这样子使用3天的话，是蛮绰绰有余的。然后是带了非常多食材。那外观的部分呢，它这个开关就这样，然后它有设计2个这个圈圈孔洞，是加防盗锁的。如果你怕你放在营地有人会偷你的冰箱或干嘛的，其实如果是我就会把你整个冰箱扛走了，懒得在那边开了，先扛走再慢慢开嘛。其实这个就让你挂那个锁，那你可以自己去评估要不要用。再来旁边有这个提把，有附这个像行李箱一样，就是可以直接拖了走，它就有2个轮子，然后这个可以伸缩的手把，然后就可以这样子提着走。那很多人会讲说冰箱就是可能会有角度或是移动上问题啊，然后我有查了一下，这一台是有防震跟防斜的功能，防斜的部分呢，它平常在长时间的使用下呢，大约是5度左右，长时间倾斜是没有关系的。那如果你像移动中那种短时间一下下是可以到45度的倾斜是没有问题的。其实我觉得行动冰箱就放心的用啊，不要去想太多。因为我有看到有人说，像他的行动冰箱买来之后呢，他是今天要出发的时候，冰箱是关机的状态，我都不使用它。然后我快要到营地附近呢，我买好食材之后，到了营地把它静置了半小时，有点像是我们自己家用冰箱移动之后要静置可能几小时之类的，然后它才开机去做使用。但我觉得这样就失去了行动冰箱这个意义。像我们就是直接买来，提前1天我们就把食材全部都放在这个冰箱里面，那隔天要出门我们就直接整个拖走。加上它因为它有内建锂电池，像它的电池给大家看一下，在这里。
它内建锂电池是这一个。未来如果你有损坏的话，其实你只要购买一样的电池装回来就好了，还算是不错的设计。就是它电池虽然有内建，但是它不是那种焊死在里面的，它是个活动式的拆卸。好，我等一下会用电池的电源，就是给大家看一下。那它电池使用上，我觉得目前用起来，除了充电应该是算蛮久的吧，大概要好几个小时才能把它充饱。占用的瓦数呢，我看它的官方标准的规格是写45瓦，所以你用在营地上呢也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不会因为瓦数太高，然后让这个营地跳电。轮子很大，我觉得很不错。再来这边有设计一个金属的铁片在这边，是用来当做开瓶器的。其实我没有注意到这个东西是有开瓶器的，因为我完全不是为了这个买的这个是我刚刚看了一下官方介绍才发现，这边是一个开瓶器的设计，所以你要开那种啤酒的玻璃瓶，这边开一下就可以打开了，就额外有多一个小设计啦，还蛮贴心的。上面呢，这边是控制区，这个我等一下会再特写给大家看。这边有一个 USB 孔，就是如果你需要充电的话，也可以透过这边去充电。反正因为你在营地已经是插着营地的电源了，所以基本上你就是用这边来充电，刚好还可以再充个手机或是其他东西。好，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操控的部分。首先呢，它的第一个是开关。打开呢跟关闭都是同一个，上面显示的呢，一个是目前供电的电压跟目前冰箱内的温度，像这个20度是目前里面的温度，因为我现在没有使用嘛，是刚开，所以它现在里面是20度。那如果你要调整冰箱的温度呢，要多少呢？只要按加跟减，比如说我现在要5度，那你就按5度，这样就可以了。那最低是到-20，最高是20度。再来呢，它可以选择模式是 Eco 跟 Max 这个齿轮按一下，闪烁之后就可以去切换。Eco 的话就是节能模式，节能模式基本上应该就是可能差个几度，它压缩机再开始运作，然后让它回冷到那个温度，到了之后呢，过一阵再关闭之后，依照温度再调整，我猜应该是这样子啦。然后 Max 的话呢，就是一直维持压缩机的运转，保持那个温度一直保持着。所以如果你是用电池的状况下，想要时间长一点的话呢，你就把它调成 Eco 模式，反正温度是一定够的，所以我是觉得还好，可以车充。所以呢，它还有一个东西叫做保护车用电池的模式，它有分为HML， 就是高中低，再长按这个齿轮，然后你就可以去调整。那越低的话呢，就对于电池的保护是越高的，它就是需求的那个负载会比较低一点。我猜应该就是让输出到这个冰箱的电呢，就是减少，充电会比较久一点，它的供电是比较小一点的，那就对于车用电池会比较保护。这个就是看你个人的车用电池，说明书上有写，比如说你是选 H 好比较高，但是你插了车用电之后呢，它如果是负载不足或者是有问题的话，其他上面会显示惊叹号，这时候你就可以往下调成 M。那如果没有出现任何的警示的话呢，那就可以用 M。那如果还是有，你就再往下调到 L。基本上应该是到 L 还是不会有问题啦。所以就是看你自己的车子的状况。那我自己的使用呢是上了车之后，我就是靠电池，估算可以到10个小时或是以上。基本上你车程也不会到那么久，上车你就用电池，不要去吃车充。除非是你真的到了目的地之后 ，OK 那边是野营，真的完全没有电可以插的，那就是我们再插车充来使用。我觉得这样选择是会更好一点的。最后来分享一下这台的价格呢，它的52公升是13500，你也可能可以找到更便宜的价格，但是应该差不了多少，了不起12000多。它也有没有内建电池的版本，好像便宜可能1000块左右。42公升我记得是12500，62公升应该是14500，就大概各差1000块。那它内建标配呢，就是有附一个车充的线，然后呢，如果你是想要插家用电110的话呢，你要额外再买一个这个变压器，它的变压器是我们买1280块，我都是在实体店面直接买的啦，直接有现货，然后看会比较准确一点。那如果你想要线上买呢，我看了一下，其实大部分价格也没有真的差太多，就是在正负1000块左右。如果你想要买领航家 Pro Camping 的话呢，刚好买了就用了一次，那目前我们用下来是还蛮不错的。然后它里面的恒温效果呢也蛮 OK 的，就是依照自己调整的温度维持都还不错，容量也还蛮刚好的，就是52公升。以我们一家2大1小来说的话，其实我觉得小家庭你是自己的东西，完全装自己的东西哦，42公升应该是够的。那因为我们这次录的话是装了还有其他的一起吃的东西，所以52公升几乎是快要装满。对，但是如果扣除别人的东西，我们大概只装了一半不到，所以这个就是看你的使用需求，你可以选择42、52或者62公升来使用。但是我就是觉得行动冰箱只要你车子放得下，还有够空间的话呢，常常露营的家庭来说，我觉得算是非常适合的。当然，如果你是那种单飞型的啊，没有小孩的啊，不太需要冰箱，带一些干粮，我觉得也很 OK。冰箱的部分我就分享到这边啦。那露营用品呢，我后续会再继续分享我们使用的一些东西。那如果你有对于露营的用品有什么疑问，或者是想要问什么东西的话呢，也欢迎在底下留言。那我不是拍电影阿汤哥，下次再见喽，拜拜。